生完孩子，让我看清婆家的真面目。让静静来。大姑，还是我来吧。静静昨晚没睡好。听你婆婆说，你和小白出去旅游才回来，这做母亲的把孩子撇给公婆，自己出去玩不合适吧？大姑，我们行了，先吃饭吧。你最近不是没胃口？你多吃点甜食，这还有水果呀。静静，小白真是宠你啊。不过你吃这么杂，怎么喂孩子啊？我怎么？哎，大姐，你先吃点东西吧。你也别怪大姑说你天天养尊处优的，啥都不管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是来我们老白家享福的呢。大姑，你对我是不是有什么意见？能别在这阴阳怪？他要是不享福，那嫁到我们老白家干嘛？来受苦？我这也是好心，这儿媳妇不能太矫情，你这个婆婆当得太软了，得学会立威。立威就算了，我们家没这规矩。小白，吃完了吧？静静该喝营养品了。哎，好。媳妇儿，你今天喝完那个美斯蒂克内服 CP 到货了，我又给你囤了一些。这个量白饮你得坚持喝才行，刚生完孩子那会儿你总是气色不好，还怕晒得不行，看着我都心疼。还好有你帮我想着。你再搭上这个胶原饮，这里面都是对你们女儿好的胶原蛋白肽，是婚嫁时的好东西，我给你倒上，混合着喝口感更好。我们公司呀，好多小姑娘喝这个，还好你给我补货了，不然呢我还担心状态下滑呢。哎呦，那花不少钱吧，万一有乱七八糟的激素。你喝到肚子里面的东西，我肯定是要好好把关的，都是零激素，而且一个月只需要喝六瓶，对身体没负担。大姑，这叫花小钱办大事。哼，整天不是旅游就是保养的，花的不还是我们老白家的钱啊？花谁的钱也用不着你操心了。静静现在做这些，是我不想让她生完孩子太辛苦，转移一下她的注意力，每天能开开心心的有什么不好？从前我嫁到你们老白家，你和我那个婆婆处处为难我，我自己是淋过雨，如今绝不会再让那个雨滴到我们家静静身上。人山人海，我大姐，我真是不明白，我们一家人其乐融融，你非得过来耍威风，有你这么当姐姐的吗？你还知道有我这么个姐姐？大姑，你先消消火啊！你看你这脸都气黑了，这皱纹又深了，不然你也来个美斯蒂克内服 CP， 回头把链接发给我表姐，让她也给你囤上。